来自河北的怪才杨东煜能一口气模仿14位男歌手的声音演绎原创歌曲遮遮掩掩。哦，你太棒了，你太棒了，超级模仿达达人，只有你想不到的，没有他模仿不到的。原来也听说过牛人，但没见过您这么牛人。关键他模仿这些歌手啊，还真是风格差异太大。真的是模仿超级的厉害，不止模仿一位，可以模仿数十位。哇，一首牛歌叫做遮遮掩掩，歌曲旋律优美，对巨星的模仿更是变幻自如。他是擅长模仿大牌歌星，实在太牛了，所以取名为牛魔王。模仿类型的演出并不少见，然而呢，这一位选手的表演啊，却让评委们拍手叫好。这是我看第二季达人秀，如果从演出效果来看，是最最完美的一个节目。他唱的每一个歌手都把那歌手的歌名或者是那个歌手唱的歌词唱了进去。除了刘德华、张学友、林明等众多一线歌手，就连单田芳和马三立两位老前辈的声音，杨东煜也能信手拈来。各有各的风格，是各有各的特色。他的表演啊，一个字来形容就是绝。一口，哎呦，张宇的大舌头哎，从张雨生的高唱再到这个李宗盛、安坤、浪子王杰，我单田芳评书也算时候赞美。我觉得最厉害的是郑智化，再模仿一次郭富城。我不知道郑智化这么多歌星其实是一个人模仿的。全球华人这些所有的艺人都会想说，为什么我没有被你模仿到？这首原创模仿歌曲让杨东煜一下子成了网络红人，被网友称为中国最牛的歌曲。因为模仿谁就像谁，特色演员大荟萃。杨东煜这小伙子我挺看好，河北人啊，模仿行，自己原创也行，年纪不大就有成就，业内有百变歌喉的称号。对，